安积时潇洒，绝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西空。自立俊，卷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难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齿如一珠，智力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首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银霞体上淤。降龙波，结伏羲，两夫金凡名历历。不是彪形须是迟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熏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柔隐现中，一刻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播因果，莽莽当当遭殃祸。气有着空，并亦然，怀如壁立而投火。舍妄心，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巧伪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声之眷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分析金刚愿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切天魔胆。正法雷，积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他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孽更无杂，存除提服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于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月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绝。一切数迹非数迹，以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匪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雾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立即至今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活色潮七世。第一嘉月首传灯，28代西天去。法东流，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妄本空。有无记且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过尽除光死现，心法双旺性俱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无国难调治。去甚远兮学渐深，魔强法弱多厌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宁瓦绝。若在心，殃在身。
不惜艳术更游人，亦得不遭无间乐。莫拜如来正法轮，旃檀吟无杂树，一命深深施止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直须争。不是山珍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他知毫厘思千缕。是则龙岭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古早年来积学问，欲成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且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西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一痴，一小矮，空前纸上生死决。直指为业往施功，根进法中悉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些凡数在。积本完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知眷力，火中生言终不坏。永失犯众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不畏说，身皆蒙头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幻银沙，玻璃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文虎翠身为足筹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劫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殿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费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计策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积于小节。莫将管棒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三地，拈发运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陶勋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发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年中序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
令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似得西来白羊指，香儿点点化成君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学人福说话，劳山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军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眼红发显神通，扯起造曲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崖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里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觉内行路径，愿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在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讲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训示训灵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信女洪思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死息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，世守至岛圣慈昭阁采纳，
世所至道，圣此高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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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点燃师，各位评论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后学今晚学习导读到这里结束，感恩大家一起诵经，谢谢。李香读得很棒哦。谢谢点燃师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。谢谢李香姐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理论、各位前贤大德一起护持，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经理晚安，徐讲师晚安，领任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哦，大家平安，感恩感恩感恩。感恩护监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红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